大家好，欢迎收看2020年3月14号的今天大新闻我是安华。我们现在呢是在这个可以说今天的这个节目呢，按照老规矩还是分为上下两个半场。我们在上半场呢，主要是和大家一起分享一些国际的这个时政和中国相关的一些政治方面的话题。那么同时呢，还有呢，就是下半场呢，要跟大家继续讨论中国的那件事儿。接下来我们来首先关注这今天的嘉宾我们的嘉宾主讲嘉宾呢，就是王军涛博士有请王博士。王博士，早上好。哎，你好，安华先生好，听众们好，后台的先生们好，女士们好，还有就是安华先生啊，你也是主讲啊，咱们得对话。好，我们争取把这个话题呢，谈出点火花来哈。对对对，是啊是啊，对，首先就是关注一下，就是任志强事件任志强事件呢，现在就传说传言很多那么到底是真是假呢？现在也很难做出一个这个准确的判断但是据我们了解呢，因为这个任志强是在3月8号就过生日的时候呢。那么之后呢就已消失了那么现在呢是被一个这个纪委进行了留置，因为他本人呢就是中共的党员也曾经是这个北京市的政协的这个委员等等，那么有这些职务有这些身份，被这个纪委呢是控制了而且呢我们知道呢他这个和他关系很近的这个北京这个匡时拍卖有限公司的董事长董国强呢，也是同时呢，被捕的。那么这样一来呢，我们对这个消息的这个真伪呢，应该说八九不离十但是呢，目前没有一个一锤定音的一个确凿的或者说经过第三方消息来源这个认证的这样的一个结果。那么首先呢，我就想呢，在这个一开始呢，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这个来龙去脉因为主要是任志强呢在3月6号那篇文章有一篇署任志强的文章，也就是剥光了衣服呢也要坚持当皇帝的小丑，那么这篇文章呢在网上这个热传，虽然通篇呢没有提到习近平的文字，但是呢却再清楚不过的把矛头实际上是指向了习近平，那么甚至不留余地的呢炮轰了习近平在这个17万人大会上这个讲话并且直言呢，这就是一位剥光了衣服也要坚持当皇帝的小丑。那么文章呢就提出了一连串的质问，就是为什么没有及时的公布信息？为什么1月1号这个央视报道追究8名谣言者？为什么会有1月3号的这个训诫？为什么1月3号呢却对美国又通报了疫情？为什么不向大众公布1月7号之前已经发生的各种疫情的危机？为什么1月7号的这个批示至今不向社会公布那么1月7号还继续召开各种聚集性的全国大会等等那么看来呢，就是说主要针对的就是中国那件事所引发的一连串的这些问号和疑问。那么这矛头当然就指向了就是当天的这个一尊习近平先生。那么推文呢也说到这个有一句官方这个推文呢说，经过再三的这个求证呢，这篇文章的确是任志强本人的亲笔所写而且呢，就是说像这种涉及高层内斗的文章，如果是他人的伪造，不仅呢任志强本人会在第一时间出来做这个声明，而且呢，这个中共的官媒也会及时出面的来辟谣，所以说呢，文章呢在中共官场乃至整个这个中文的这个媒体世界，已经引发了巨大的这种轰动所以说现在呢，习近平呢会有相当大的麻烦而且任志强关键呢还有一点就是他跟这个王岐山的关系是很近的一种关系。那么现在呢又有这个任志强的这个友人呢，有这个透露消息说这个纪委找的任大炮谈话要求他是遵守党纪等等认为呢很平常够不上什么拘禁而且呢，
也有消息说，这任志强否认他自己是那篇长文的作者等等啊。那么我就想请教王俊涛博士，对于这样的一个任志强事件，你是怎么去判断的？那么他是不是真的是被拘禁了，或者说他被扣、被押，那么被限制自由，那么意味着什么？那么他和这个王岐山之间这个关系呢？又会给他带来一种什么样的这种后果？对，我想呢，其实这个就是关于任志强的这个事情的真伪，我其实还真的还不是一个能够去做判断。但是呢，我想说，其实在前天和昨天，我分别从两个独立的来源获得就任志强呢被抓的消息。那第一个，他是在从这个最隐秘的这个社交媒体上说，他说是大炮出事了。后来我说哪个？我就打了一个问号，人，然后后面打个问号。他说是，他说这个事情啊是这个呢，现在是确有其事。后来呢，这个后来过了大概几个小时吧，他又跟我说，好像放了。当时呢问了完之后又放了，但是后来昨天又告诉我他是留置。那么留置，那还有一个就是另外一个渠道呢，是我在北大很好的朋友，他其实在80年代的时候呢，80年代初期是跟习近平他们一样，是就是当时我曾经在一次讲话中间说，习近平在他在耿彪那条路，就是耿彪长给光复长耿彪做秘书这条仕途不通之后，就耿彪被邓小平因为香港驻军问题拿掉之后，然后呢他就想另走路，就跟当时的七七八一批大学生这个毕业之后呢，把他们分到了这个县级啊去当干部，让他虽然不是七七八大学毕业生，但他也走这条路到了定县。那这个人实际上是分到河南的辉县，不是河南呢，就河到辉呢。那么他也是给我透露这样一个消息，就但是他说的呢比较隐晦，他说是网传这个。那当然就是我觉得还是想这个对新闻的来源吧做一些遮蔽。那我觉得呢，就是像这些消息本身呢，都还是有它一定的这个真实性。可是呢，你刚才把话说到一定要确定真伪的话，那我就也很难说，因为我们也知道现在这个时期呢，这个有时候假的比真的还真。什么叫假的比真的还真呢？就像当时希拉里克林顿和这个川普总统竞选的时候，人说具体事实上希拉里说的都是真的，但是呢，只有一条都是假的，就是他说美国人民的感觉很好，美国已经很伟大了。川普总统即使你媒体找出他千条错万条错，这个不对那个不对什么，而且他说他没说过，实际上头顶上把他说过话就打出来了，但他有一条说对的，就美国人民很焦虑。所以我觉得呢，这个任先生出事这件事情本身啊，有的时候他这个事情真呐假呀，其实反倒不是那么重要了。重要的是如果他出事了，我们能解读什么？哎，如果他没出事，咱们这个新闻做不做都无所谓，对吧？就这个他没出事，你说那还不如编一个说习近平出事了，对吧？这个新闻能解读的空间更大了，更有爆炸性。但是我们现在就假定啊，说如果任志强出事了，我们去怎么解读这件事情？那我觉得呢，这就有两个方向去解读它。一个方向就是任志强个人会有什么命运。第二个就是，这个股它传递了中国政治政坛上的一个什么信息。那么从第一个解读上来说，任志强个人呢，他出什么事呢？你说留置这个呢，就像他不是双规，他是后来中共呢老是有人批评中共的双规违宪违法，后来中共在搞了就是监察委，搞监察委的时候我就讲过，说一套班子两个制度，实际上是想把，就是按照习近平说法，把他们过去行之有效的中纪委东厂办案的方式把它合法化，把它纳入到国家的法治体系中，实际上什么都不变，唯独就是给他在国家法律上给他披了一层法律上的外衣，让他这个主要让他变成一个合法化的渠道，不要再说呢这是个东厂办案的一个什么这个违法的一个东西。那么实际上留置啊，实际上是国家监察机关可以采取的措施，他这个留置呢最长是3个月，如果必要还可以延长3个月。而且留置，因为那我们其实讲了，中国原来刑诉法说过，这个只要办案机关只有公检法能够办案，其他地方是不能办案的，不能限制人身自由，中纪委是一个例外。那现在好像监察委现在又搞出这么一个东西来，但是我还没有仔细查监察委这个东西应该怎么去跟那个法律去协调，而且留置到底是什么机关可以留置。当然从前面那个相互这个
有些相互混乱的信息来说的话，我觉得这个你好像任志强的留置的地点也不是那种什么这个拘留所呀之类的地方，那么也不是说非要在那儿，那就是说从他个人来说，但是用留置的方式，我查这留置实际上是犯有渎职啊、贪污受贿啊等等这样一些罪，他不是个政治罪名，那这就牵扯到呢说任志强他们准备怎么办任志强。那当然这个中纪委实际上中纪委还有双规的时候，王岐山在第三年，就是他前两年打虎啊，打的基本上打虎拍苍蝇，基本上打的是贪腐，实际上是借贪腐为名剪除习近平的异己吧。但是后来的第三年开始就明确提出来，首先要查的是政治纪律，就是说查贪腐败已经成了手段，他主要还是为了建立集合心。所以他一度他问责，不是他问呢，问到了团中央，说团中央呢怎么就搞一些，意思就搞什么娱乐呀这些这些东西呢，好像是低俗。但实际上我们知道，从团中央一成立的时候，共产党就给这个任务，要用青年喜闻乐见的方式去组织青年搞活动，身心健康的活动。结果呢，他这明显就是拿这个来整人嘛。所以这个其实中纪委和监察委办案和司法机关办案的最大的一个区别，就是实际上他就是整人，就是政治上剪除异己的一个方式。那么中间涉及到一些什么呢？因为我们知道说有些东西你说它是秘密吧，它显然不是国家机密。如果是国家机密，这个实际上这个国家这个安全机构完全可以办案，而且他在大红门啊，他也有些自己的看押的场所，他可以完全做到保密。据大红门出来的人说，那个地方经常枪毙人，但是我们都不知道，因为都是国家安全的需要。但是这个，也就是说呢，它显然不是国家机密。中纪委办案一般涉及到党的秘密，党内的高层的一些秘密，像这样的一些案件呢，显然呢，我认为就是说，如果任志强是因为一般的渎职的话，就不会走这条线，应该走公安机关这条线就完了。但是如果走这条线，说明呢，还是政治上的东西是他的主要，就达到政治目的，这是他办他的原因。但是另一方面呢，又为了呢这个不给别人画瓣，所以要用他渎职啊等等人。你要查总能查到这儿。刚才你还讲到了一些背景，我没有注意，就是说跟他有大概，他现在已经给他同案犯都找好了，或者原来就是有一些案子他牵扯进，因为搞房地产嘛，我们也知道房地产这个生意本身的话，有很多事情就是个灰色地带。就是而且呢，我还想说呢，毛泽东时代是运动治国，运动来的时候你是运动的目标你就跑不掉，他那个运动指称的目标都是被贴了标签的人，比如说原来什么地富反坏右啊，后来是酒类，后来又说是这个走资派，反正只要你被贴上标签了，那这个运动就整你，过了这段时候呢，你以后就是陪绑，就成历史版，你就是陪绑。但是邓小平时期是靠政策治国，政策是什么呢？让你发家致富，他可能是违法的，但是呢如果我政策给你开个口子，违法事你也可以做，然后如果假如你做得好呢，你就成了改革开放的英雄，然后用立法加以追认你的，那么你做得不好呢，就把你关进监狱。所以我记得我在家长我也说过，当年我碰到这个万润南，他当时在89年，这个他原来是80年代最大最成功的一个民间企业家，从这个84年借资金多少6万人民币起家，到后来到89年他出逃的时候，他有10亿的人民币的产值，但是一年大概翻几番，大家可以算去了。这个，后来他出来了，我问他，我在2000几年，我问他，我说你后悔不后悔？他说我有什么好后悔的？后悔的，80年代10大民营企业家8个都进了监狱。他说他就是能在海外，能在美国和法国呀，有一个自由之身的话，就是很那，就是说中国的那个邓小平政策治国的改革开放，这个也是很残酷的事情，就是很多的那些先驱者们。不管当时人民日报或什么地方，甚至中共中央表扬，那傻子瓜子，那不是当时邓小平还夸过他吗？他也做了牢了那个年什么那个傻子瓜子那个发明人。那就是所以说呢，任志强呢，他的房地产的产业实际上也是在中国改革开放的前沿的领域。那我们知道这个后来房地产这个产业出了中国出了很多腐败。我说过呢，就中国当时在这个21世纪初记住发大财的有两类人，一类是做房地产的，一类是做 IT 的。 IT 的这些人呢，开始主要是在国际市场融资，这些人大体上如果
犯规的话，也是后来才有什么金融市场啊等等一层一层什么这些什么这个什么骗局什么出来。那最早是房地产差不多都跟有原罪，这差不多都有原罪，因为这个不是因为是中共当时房地产市场本身就是一个制造罪犯的地方，就是按照法律上来说就是个制造罪犯的地方。你不按照犯罪的方式，你拿不到这个地产批文，就是有的文件，比如说因为你是权贵子弟，人家送到你家里来，甚至拎着酒瓶的求你接受他，那也是一个犯罪方式。虽然你没有去敲诈勒索，你没去什么搞寻租行为，但是他也是一个违法的。所以我讲说，其实要而认大炮呢，他本身又是认房地产的话，这个东西他想犯点规呀、啊，弄他点这件事太容易了。就转一圈，我就想说明呢，就是其实留置用留置的方式，不是为了保守国家机密，因为安全有国家有保密的这种办案方式。用留置方式，留置方式是来自于监察委，过去是来自于中纪委，为了把中纪委办案合法化，然后把它转成了一个国家监察委的办案。而监察委办案，那既然是中纪委人来的，实际上后来全是为了政治目的，为了政治上减除异己。因为他不，如果不是政治减除异己的话，他完全可以走一般的刑事程序。当然了，这个和平先生在很早十多年前就说过，与其说中纪委是查腐败的，不如说是保护，是为了供中共的政治利益保护腐败的。就是说，如果是国家办案机关办案，那就是说你犯什么事就是什么事。那么但是如果要是中纪委办案呢，就是说他是从共产党的政治需要出发，查什么不查什么，查到什么程度，牵扯谁，然后呢最后定什么罪名，这些全都是根据党的需要和政治需要来的。所以我觉得任志强先生呢，他的政治前途，他的政治前途不要说，因为他已经到了这个年龄了，这个那么他现在个人的这个命运现在不好说。那么现在刘志本身呢，当然了也是可能高层斗争呢，现在还没有一个结果，所以采取留置的方式，就他的案子往什么方向办，这个就留了一个空间。如果走了司法程序呢，这很多事情就必须要有结果了。留置这个东西是可以说最后就不了了之。这个案件，这毛泽东不是让这个李井泉去这个接四川之前说李井泉他不敢去，毛泽东说你到哪儿去看一对对联，他看了就其中就要天下事了犹未了，何妨已不了了之。其实从毛泽东开始，共产党中的多数事儿都是不了了之的。好了，这个呢，这个第二个呢，我就写到第一个我想说的呢，就是说它是真是假呀，我现在无从判断，我相信是真的。第二个呢，如果它是假的，咱们没什么好讨论的，那么它是真的，我们才有演绎和解读的方向。那按照如果它是真的来解读呢，首先对任志强个人命运来说，我相信是对他那个东西的报复，否则的话可以走司法程序办他别的案子，不需要走留置这个程序。那么第三个呢，那么到底这个案子假如说他是既然是一个政治报复，而任志强的位置又很特殊，我觉得大家谈的比较多是他跟王岐山的关系，是因为在那年就十九大之前吧，他还十八大之前他写了一篇文章，后来呢有人要泡要搞他，就是王岐山的中纪委保了他一下。但是他其实任志强本身的关系比跟王岐山关系要复杂的多，他最早恐怕也不是跟王岐山的关系，因为我们知道他的那个公司本身是过去陈元在西城区的时候创办的这么一个公司，那个这个公司呢，他跟许许多多的，那你看陈元是在八十年代是太子党的领军人物，那就是他中间这个关系是很复杂了，就是所以而且呢当年呢，陈元像这个他那个出来像马凯啊、卢继伟啊等些，都从他那个地方打过边的这么一个人。中国的其实金融系统最早的太子党中的掌门人不是王岐山，王岐山进的已经比较晚了，最早八十年代是陈元他先进去的，再先后再过几个大进。所以如果要是任志强是陈元的人，那这个背景啊就远比他是王岐山的人要更复杂。而且我们也知道陈元的爸爸陈云长期是掌管中共人事，后来就是在这个邓小平这个复出之后，实际上人家杨继生先生演八十年代中国政治的斗争的这个政治动力学者，他讲过嘛，就说实际上是八十年代是双峰政治，虽然邓小平自封是核心，但其实呢很多事情是陈云是构成另一个核心，搞掉让先后搞掉赵子阳胡耀邦的都不是邓小平的本意，是陈云的，他所为核心的王震啊、李先念啊等等这些，包括姚依林啊、
像这样一些人，这个宋平啊，这些人都在他的一个圈子周围做的。所以，而陈元呢，又是陈云是最早主张用血统论来选拔接班人的。他是这个，我在前面有些讲的我也讲过了，就是而陈元就是第一个按这个规则呢就入围的。当然，陈元的资历够不够呢？他的这个什么够不够呢？其实按照邓小平四化的标准呢，在我看呢，他可能也是够格的。只是说，但是那么多的人要为什么要选他？就是清华出来的人比他有才气的多的是，又红又专，按照当时共产党标准，又红又专的也有的是。胡锦涛是这么上去的，对吧？后来这个安全部的什么那个贾春旺什么，这都这么上去的。就是，但是像陈元这样呢，又做到这么核心，其实最主要还是靠着他的血统。那么就跟现在习近平靠着血统上来一样，所以很多人都说习近平是靠红二代上来的，这个结论我同意。但是呢，我是觉得呢，专制啊，专制有各种专制，专制中间呢，我讲过最坏的就是独裁这个体制。独裁体制的一个很大特点就是，它不仅仅要这个要靠一个集团来执政，而且一旦它实现目的之后，就会有狡兔死，走狗烹。这个飞鸟尽，良弓藏，就是他要开始收拾那些曾经帮助他夺取天下的人，因为他要建个人独裁，而那些离他最近的人就是他认为最危险的人。所以古代一句话叫独裁者是伴君如伴虎，其实一个专制集团执政还不会有伴君如伴虎，就像当时苏联后期，就前苏联后期的时候，我们说第聂和伯和邦，当时柯西金和勃列涅夫在一块，虽然他俩关系有矛盾，但是勃列涅夫既不认为呢柯西金就是他的政敌，主要的政治威胁，而柯西金也不会认为勃列涅夫就是伴君如伴虎。所以现在习近平建的体制是个独裁体制，在这个独裁体制下，实际上谁对他的威胁大，谁就是他的敌人。所以这个，而且呢，再一个，我们再往前走，我们都知道，虽然共产党有了血统论，但是共产党在向习近平交班的时候，当时还有一个政治明星人物，这就是薄熙来。实际上最早在站队的时候，像陈元啊等等这些人，更瞩目的还是薄熙来这个人。所以当时像刘元、陈云这些，实际上太子党们呢，更多的是在他的这些指标人，更多是围着他在转，因为他比较大张旗鼓的、旗帜鲜明的，就是要把共产党的这个血统跟解决中国老百姓关心的问题结合起来，那么在重建共产党的合法性，在这方面他做得很鲜明。那么而且呢，因为薄熙来呢，他确实是他有一些素质啊，是他可以成为那种民粹主义狂热的这种领袖，就是所以这种素质，而习近平是没有的。习近平只能你看他那个不温不火，他在讲话就是讲的他那个样子，实际上是很难让人民群众很狂热的那些屌丝愤青们很狂热去拥护他，他没有这样一个魅力。所以在这方面，其实薄熙来也始终是他心中的一个梗。后来我相信像这些什么刘元呐、像陈元呐等等这些对薄熙来搞过支持，当时刘元是带着军中啊，是带着军中的几个将领出席过这个一些会议的，而这个陈元又是当时这个掌管着中国的金融系统，是无限透支给陈琦这个重庆的发展，这给他扶持他的发展。当然了，这个薄熙来也确实有一套开放计划，是计划让世界五百强都能够落户到那儿去。所以薄熙来不是个单纯的重复毛泽东的一个复古，而是他中间也确实呢是想，就是把这个跟那个世界上一些最在经济和金融上，至少是他想打造出一个重庆实力来，在这方面他是要跟世界上最强大的金融和这个事去做。那么回过头来说呢，如果任志强是跟这样一些集团有关系，那这里我觉得传递了两个信号。第一个信号不奇怪啊，就是共产党在前三十年的改革开放中，一方面中国经济获得了发展，另一方面产生了一些权贵资本主义。就权贵资本，我们还是讲啊，首先资本主义呢就是有不同的，有的资本主义说到底不是资本主义，因为从亚当斯密到大卫李嘉图，他这些在英国最早搞资本主义的说法就是资本主义就是市场，是在市场中间至高无上的，那么就是国王，你也不能去干预市场，政治不能干预市场。那么后来呢，实际上这个共产党搞的这个市场啊，这个资本主义一开始就不是真的资本主义，就是不是有市场的地方就有资本主义。那如果这样的话，那中国当年你要战国时期记载那林兹啊、齐
西国的首都林子，当时人已经脚踩脚啊，什么人跟人的那个那种大都市很多了，在中国，中国很早那就应该说有资本主义，那不是资本主义，因为它本身是这个还是就是中国共产党后来搞的更多的市场，是跟中国传统的这样一些权，就政治还是能够压倒经济的这样的一些市场，市场要服务于政治需要的这个交换，商品的交换是服务于政治需要，所以说在这个角度上来说，其实中共后来搞的资本主义呢，始终是这个市场是跟腐败的和权力搅缠一起的，搅在一起的。有的时候呢，就是孙立平先生写过一篇文章，就是这个清华大学教授孙立平先生写过一篇文章，他说呢，中共的这个集团呢，它是一个市场好使的，就从市场去捞钱，权力能够去弄是压榨市场，就用权力去压榨市场。就是说他这个原话不是这样的，大概意思就是这个意思，就是说法律好使的时候他就找一批律师去拿法律去替他的利益维权，如果要是这个该镇压老百姓的时候呢，他又开始以国家的政治国家维稳的需要去用警察去镇压老百姓，就是他就几手都要玩，就是熊市他就是熊市牛市他都发财的这么一个，这就是中国的权贵家族。有的人说中国是几百个家族，有的说中国是几十个家族，也有最极端的，就是说当时镇压天安门事件那个后来那个八老啊，就那个垂帘听政的八老呢，这个八老的后代掌管了70%的国有资产，就是这是最少的一个规约的一个结果。那在但是也就是说呢，其改革开放前30年呢，中国的政治很多程度上是属于家族势力在进行博弈，从高层到低层，就包括有些维权事件，我们看的是维权事件，维权律师呢中间比如我是知道，就有些维权律师他们是兢兢业业为了中国的正义，为了中国的法治做了很多事情，但是也有一些事件呢就属于这家族呢这个势力是借着维护自己的利益或者实现自己的目的而展开的一些，当然有些事情我也不想去再去深入分析。不过呢在政治进步的过程中，我们也有一个说法，就是这个政比较政治学中也有一个说法，就是说在一个国家没有健全民主和法治的时候，有时候权力斗争在客观上能达到某些集团在客观上他为因为自己的他是为了自己的政治需要他还干了一些腐败事，但是他做的某一件事是有助于推进这个当时的社会的政治进步或者司法进步的。就是我们也知道英国的法治的发展也不是，也是有一批法学家呀，一批人是想推动社会正义，但是在这200年发展中，很多的这些集团都是为了自己的利益，为了和自己的政敌斗争中，为了给政敌套一把枷锁，然后搞了一个规定，那这个规定反过头来呢，最后也得限制他，在这件事上呢，他赢了，限制了对方赢，但是下件事，哎，这件事要反过来要限制他，那么我说呢，这个也不奇怪，所以我讲说在家族势力实际上呢，在习近平接管中国，首先中国的腐败啊，有很多特别的一些特点，就是其中就是这大的家族势力已经把中国的产业和地区瓜分的差不多了。那么其实有人说呢，就是在一些最热门的行业和一些出明星的地区，连处级干部都是被家族势力的人事安排，是被家族在安排。那么习近平上来之后呢，他想建他的专制和独裁。关于他为什么建专制独裁呢，从罗宇呢到一些这个包括到我们民进中的这个集团中的一些人呢都有不同解读，他是想干事儿，这可能是，但是问题只要他建独裁就得和这些家族势力开战，不管这些家族势力是谁，因为这些家族势力是要形成一个共管，就是家族共管中国，即便体现他的红色血统和的，当然了这个家族中间也有矛盾，最简单就是官二代和红二代的矛盾，我不是讲了家族势力有一个特点，就是要往下延续，这个延续其实到了第二代时就不见得是这个家里的孩子了，他是包括秘书啊，自己在一些亲信啊，在各个地方的亲信和布局组成的，他的掌门人甚至不是他的一个直接的一个直系的孩子，就是我后来中国有些官场文学，比如像有问鼎啊等等这样一些描述过这些运作的机制，他都是根据现实的案例提升出来的一些小说，那大家可以有时间可以看一个叫《问鼎》这本书，可以看一看中国的家族势力是怎么在幕后操作博弈，然后去瓜分各个方面的这个位置的。因为差不多到了共产党到习近平接班的时候，邓小平定了一些接班的规则，差不多这个人在这个位置上只要不犯错误，他就可以往上走，一直走到权力中枢，都可以算出来5年一升，只要他岁数到多少岁数，他就可以到最后他能到哪个位置上，
都有可能进入到哪个位置上，可以算出来。所以家族势力卡位战就在关键的行业和关键岗位上都达到触及了。那么在这个时候，习近平上来就要见独裁阶级的这些势力开战，在他这个过程中，反腐其实在很大程度上为了做这样一件事情。那么这件事情实际上他跟家族势力得罪，所以我觉得第一个信号说家族势力要跟习近平过不去。而在这中间呢，家族势力是有对的一边，就是说因为你要见独裁嘛，不管你最后 substantial 就是你最后的实质目标有多对多好，但是你程序肯定是不如就是过去了。说就是说，因为呢，毕竟过去还有一些初步的一些法制啦，一些制约呀、等等，我们也英国的宪政200年眼见就开始，也不是什么很规范的宪政，它也就是一些这个跟一些君子协定似的。只不过英国是帮真的君子，国王和贵族达成这个协定，他就两拨君子间达成协定了。而中国那帮子什么达成那些，都是一些这个小人呐、得志的那些什么土豪啊，当了皇帝之后呢，其实就是一个临时院，就像刘邦似的，随时可以修改他和他底下那些大臣呐、或者帮着打天下人的，对吧？这个呢。所以他没有进步，就是他都是一时的权宜之计，他就永远没有进步，不像英国，对吧？200年前的不，这个1299几年就达成一个叫大宪章，哎，大宪章双方就遵守，然后到了光荣革命达成一个，大家就遵守下来了。就所以王室能得到那么多的尊敬，就在于他始终是信守诺言的。那么而贵族呢，他也是只要你信守诺言，我就尊重你的这个国王的地位，这样一个象征性地位，我们不会去造反，不会去谋求。其实要说搞很多人早就设想说，那英国这个国王是可有可无的吧，你给他干掉那不行的。贵族他很清楚 国王在这个中间的位置是什么，即使后来这个国家都民选了什么这些大臣啊，这些总理大臣也从来没人动这个念头去废除这个国王这个念头。好了，我们回过来再说我们这个呢。那么现在家族势力和这个习近平的这种矛盾呢，在这时候我觉得任志强这个事情是发出个什么信号呢？我觉得往下走的话，就是习近平可能就要从任志强这个事儿开始对家族势力开刀了。其实在前一段时间呢，人家老说他拍苍蝇，倒不是说打的人的级别不高，而是打的那些人说到底都这个多数还像比如像徐才厚啊、郭伯雄啊，这些最大的人物都还是寒门子弟。什么都还是寒门子弟跳上来的，他不是那些真正的，他当然都是家族势力的，比如郭伯雄、徐才，我们都知道是江泽民的这个势力范围的，曾庆红他们这个势力范围，但是呢，他毕竟呢，这个他还不是那个，所以呢，习近平如果动了任志强呢，会不会是一个信号，就在下一轮，甚至就在借着这个，就是我刚才说他能把这个抗疫啊，这个瘟疫这场大灾，这个丧事啊，变成喜事。我昨天还跟推友争论一个问题，我说呢，这个本来大灾之后首先应该治丧，你可以看出习近平是准备办喜庆了，他准备不想给大灾中死的人建墓碑，而是想给自己建一个封碑，对吧？然后以此来把那些墓碑给压住，掩盖自己的最失职的这样一些罪行。但是呢，这个他可能也想借这个时候啊，就是把丧事变成喜事，等那些屌丝和那些屁民们开始重新对他进行作用。这个词儿，我先说啊，这个其实人民呢是伟大的。我这个词儿我说的这个老百姓自遣，那些有觉悟的老百姓自我调侃呢，就是表示在一个专制体中的无奈所用的自我污名化这些词啊。实际上这些词呢，这样的一些人群的话，他们呢可能一旦就是又开始被习近平欺骗，我是觉得现在这个已经开始那么又相信。我跟马巨先生讲习近平十招啊，丧事办喜事的时候，好多事人还觉得我在调侃，但是其实今天看他现在一步一步就是要实现了。我还说他三招呢，会把国际上他从一个国际灾星啊，到处放毒的国际灾星，变成了一个国际病运共同体的救星，现在也差不多也快了，对吧？现在三天前他们告诉我说呀，三天前告诉我说呢，说马上中共呢，不是前一段时间是一省救湖北省一市嘛，马上准备一省救一国，现在开始要准备了，要全面的带着输出他的经验，同时带着设备，因为我们知道中国这些很多这些设备呀、什么器材呀、材料都是在中国生产的，现在马上就要大举大出天下，就是他这个国内丧事办喜事，然后在海外呢就坏事变好事，灾星变救星，对吧？他这个
但是回过头还说我们这个话题，我就走题了，就是回过头说我们这个话题，就是说实际上的整习近平想借着这样的一个势头，他又成了国际救星啊，国内救星，国际救星，借着这个势头呢，他是不是要对家族势力开刀了？我觉得这个可能是我们可以看的一个看点。也就是说现在很多人就是分析嘛，就是说因为人大炮跟这个王岐山之间的这个关系，王岐山呢第一任期，习近平第一任期这个打虎猛将，那么这样一来呢，现在就是说对他的身边的人呢，或者和他这个好友的动手，就是表明了他现在他自身这个阵营在进一步的这种分裂，或者说呢他要这个就是所谓的卸磨杀驴啊，那么大杀功臣啊，有没有这种架势？就说是我刚才跟你讲，其实呢还真的谈不上呢，王岐山是他的什么大将。说实话呢，这个江山呢，习近平的江山一大半是王岐山的想法打出来的。王岐山从来不是个改革派，很多人老说他什么当年四君子上书，四君子上书实际上他王岐山一直是个反改革的一个人物，就是说在这个中国的政治，在中国改革他有没有他道理呢？他不是没道理，我先说一下，他不是没道理，因为当年那时候80年代我们都是在一圈一圈问题讨论中，我们都是参与这些讨论的。他不是个改革派，但是他是一个很现实的一个人，他对人性中的弱点他看了很多。但另一方面呢，这个王岐山呢，他也是有很强的一个这个有他自己的理念和原则。所以说其实在这个薄熙来事情没出来的时候，就是王立军事没出来的时候呢，实际上薄熙来、王岐山和习近平是三剑客。习近平当时已经确定接班位时说，薄熙来在那不是搞这个唱红歌吗？王岐山本来在北京是想搞一个学雷锋的，要不是因为3月份把薄熙来给抓了，北京是本来学雷锋就要进入个高潮，他们仨本来是这个是在一起的。后来是因为这个薄熙来到了，不是那个谁，这个习近平到了美国之后，拜登呢在2月14号，2012年2月14号见他的时候呢，把他的那个那天是个情人节，我记得特别清楚，然后把这个当时王立军交给美国大使馆录音给他的时候，习近平听了才觉得对薄熙来产生了怀疑，这时候就回去交给江泽民，这时候才决定把这个，后来又跟薄熙来谈话，就薄熙来说他态度嚣张嘛，最后就给他拿掉。拿掉呢，这个这也是宫廷传闻，我先说这是宫廷传闻，但是呢我还是比较相信，从各种迹象来说比较相信。那这个完了之后，实际上呢这个在某种上后来就是王岐山就成了习近平的独自的一个，而他的很多想法像是王岐山的。所以后来但是现在呢，王岐山那个谁呢，我不是讲习近平要做独裁者的时候，他其实最大的心腹之患就是王岐山。所以呢我觉得剪除王岐山或者矮化王岐山是正常的。王岐山呢如果要是聪明的话，就应该知道狡兔死，走狗烹，飞鸟尽，良禽藏，就应该像当年的范蠡这个人和文仲两人，对吧，两人都是一块扶植的这个勾践。最后呢那个范蠡就跟文仲说咱们得走，文仲就不信，说咱们立那么大功咱们走吗？哎，就是因为你功高震主才要搞你。所以呢，但是人大炮这个事儿啊，我跟他讲，其实我这样立拉拉讲那么多人大炮的历史上关系，其实想说明一点，人大炮的关系呢比远比跟他跟王岐山超，他跟太子集团和权贵集团关系远远超过了这个跟王岐山个人的关系。而且呢我自己觉得把任大炮的想法和王岐山想法做一番梳理，就会发现虽然任大炮呢作为干企业来说他相信效率，但是另一方面他对普世价值的认同呢他远远超过了王岐山。所以在这点上我觉得呢，这个我开始其实最早是我对任大炮也骂的比较多，因为我觉得从出身上出发，这个我们这代人呢很难摆脱这样一个思维的定式，就从出身上说呢，他出身上有原罪，就让他上来他是有原罪。但是后来他的一系列的问题，特别是在对习近平上台之后搞独裁、搞专制、搞倒退的一系列就公开的这种表现来看，我觉得呢，其实他是比王岐山呢，他表现出来的就对普世价值的认同就远远超过王岐山。王岐山其实说到底不认同普世价值，从来不认同。那不认同的话，那当啊，他不认同普世价值，我还想说一句啊，他不是出于个人的私利。他是出于就是我说他是个很现实主义的人，他从他早年开始他对人性的缺点这个看的比较多，所以他不大相信，他可能我觉得王岐山这个典型的不想听书生议政的人，因为书生议政呢，第一他自己看书很多，自以为他消化了，所以他那见那个外国这些学者，他老是他本来说想听听别人讲什么，结果他自己把那些人给教训一通，他其实教训的很多人也不对了。
但是这不是我们今天讨论话题，但我想说的是说他自己呢博览群书，自以为是把世界上什么理想这都看透了他。但是呢刚才也跟他问他什么时候认同普世价值，我跟你说讲普世价值有两种讲法。这个对于笔杆子来说讲普世价值就得要直接讲，而对于做实际事的人来说，一般在政治的冲突中间，你站在普世价值的要站在的一方，你站在哪一方？所以我们要真的用现代的宪政思想衡量二百年来英国的宪政计划，你可以发现早期的这些人都不是普世价值。你说那些贵族，一方面他们在挑战国王的，用大宪章挑战国王的时候，他们实际上他们是在维护着自己的利益，而在他们自己的领地内都是非常残酷的在治理方式。你要用这个来看的话，他们哪个也不是推动历史进步的了。就但是我弟说呢，要放到如果对实做实事来说，要给他放到一件一件实际事情的冲突中，他是什么态度，而他理由是什么。那么说在这点上来说呢，他不认同一个人就是可以君临天下，这个就是要这个搞要一个人来说了算，要搞钳刚独断的这样的一个体制，他反对向这个倒退。从这个角度来说呢，任大炮是，而王岐山是支持习近平做这事儿，只是希望习近平不要就是他希望习近平就不要做昏君。昏君和这个明君呢，实际上都是专制独裁者。不一样的就是呢，这个在体制上，我说呢，王岐山一直支持这样，还是支持这样一个独裁体制，钳刚独断的独裁体制。但另一方面，希望他做昏君。所以这个什么，他在中纪委那篇文章也是希望习近平做明君，也从就是要能够广开言路的明君，也从来没有说从制度上是反对。出现这样一个把自己凌驾于党和国家之上的领导人，他是一直帮着习近平在做这件事儿。那么做这件事儿，我们就说，你刚才说到这个三剑客也好，还有说这个习近平心中这个梗儿也好，那么现在这个国已经是被关进去了，那么这个王呢是立了不少的功，是不是也是要这个身边的要？清君侧呀，要清这个功臣啊，这个所谓他这个大功臣，那么下一步是不是就说意味着这个王的地位呢，可能就比较尴尬，或者说比较危险了？王的地位一直很尴尬，就是说其实他是知道伴君如伴虎的，我觉得王是知道的这个，而且呢，其实王，因为你知道王就是人说王无后嘛，这一点呢，其实他也不大介意有没有后。我是觉得呢，就是这个私心比较重的人啊，其实还是比较看重自己有没有后这一条的。哪怕自己的老婆生不出来，到外头去搞一个，给他生一个，然后最后想法把他再过继过来，这些事儿都是历史上屡见不鲜的。就是王这个人，其实他大概也是个不啥都不信的人，他也知道人死后就是一阵灰，他可能他也相信一阵灰就吹没了，他属于这种人，所以他也没什么好怕的，他没什么很敬畏的这么一个人。那对他来说的话，其实他要做的事呢，就是想做一个就是他认为是有意义的事情，也是可以青史留名的事情，这是王的想法。但是呢，他就我说了，就他是一个很在中国这个政治上现代中是个很反动的人物，但是他绝不是没有他的道理的人物，也不是没有他的理念的人物。因为我们知道在历史上的话，就像这个在人类政治上任何一个关头，很多人做出正确的选择是出于自己的利益，那么还有些人做出错误的选择是出于自己的理念。这个其实我觉得王就属于第二种人，就是那么至于说呢，他个人的我想说的是，其实他个人进退呢，他除了想从做事的角度来，他觉得呢，大概恨铁不成钢，对习说这时候把他给废了，其实呢，习应该还是很需要他的。除了这一条之外的话，他恐怕别的方面呢，他就是并不在意自己的进退。那习的这个角，从习的来说呢，因为他也王确实看出习很土，我刚才讲了。王是博览全书的，习原来开那个书单啊，他是没看过。但是因为就是我们在这个前两年的时候，那个你们讲过，就是王岐山对跟刘安的关系，刘安跟我是私交非常好的朋友，就是当时从这个我们就后来80年代一直到89年，其实我们在立场上在做大的选择，我们都是一样的。虽然我很早就已经出了这个体制，被看作职业革命家，被共产党一直盯着，他还有他一定的位置，但是他是这个广西的，他是。西安和陕西的士林领袖，当时应该说是如果有个士林的话，他是士林领袖，就是那帮插队出来的，后来上了大学的第一批大学生。所以刘安呢，那时候王岐山其实当时不是士林领袖，他很早就进京了，但是这批人在北京的一个联络的这么一个，但是他和刘安其实很不一样，但是他也是很尊重刘安，而且
在而且是曾经在力排众议，在这个刘安已经被贴上了政治标签，在当地长期被的，他还继续保持刘安的个人私谊，并且用力图用自己在北京的这种卫士的影响力，能够帮一帮刘安。就这点上来说呢，就人有时有人说呢，王岐山也算是一个比较仗义的人。但是呢，这个人呢，就是不管他怎么样啊，我不管说他私人有多少品德，这个理念上他有什么，这个人呢，基本上在大的政治关头，他是一个反动人物。这个我想讲的意思就是说呢，私人领域和公共领域是两回事儿。有的人在公共领域中呢，他是一个站在历史的关键是站在历史正确一边，但他可能有个很小的一些算盘，就像这个有自己的私利的上的一些考虑和算盘。就像这个后来人家在说这个就是原来那个潘司令，上海那个潘司令啊，就是造反派那个潘司令跟我讲过，说汪东兴之所以当时要支持华国锋拿掉慈仁帮，就是怕他当时在那个毛泽东保险柜里那个东西呢被江青拿着之后给他公开，因为江青不喜欢的，把他公开之后他会，所以他就一直怂恿就把慈仁帮给抓起来，这样能够保他想把那个东西永远不要的见之于天下。就是在庐山会议后，他有一系列给毛泽东个人的效忠的信呢，一些很猥琐的语言和一些非常肮脏的告密和搜集这些信息，毛泽东都搞在那个保险柜里头。毛泽东那儿一大批东西现在就出不来，要出来之后我估计共产党跟他当年那些一半人大概就全倒掉了，就全都完蛋了。但是这个要回过说呢，说我们的这个话题就是说，其实呢我觉得王岐山的位置一直很尴尬，他现在最恨薄熙来倒不是他个人的进退，而是说他薄熙来的，我就说一条吧，王岐山和谁啊，和这个不是和这习近平啊，王岐山和薄熙来都是主张大开放的，就是实际上中国后来能跟美国这样的结盟是跟这个当时那个就是美国的高盛集团吧，高盛集团出过财长，出过这个美国的财界的一些领军人物，那么这个华尔街的一些领军人物，高盛集团和王岐山个人发展一些关系跟这个有很大的关系，让双方就高盛帮着这个中国进入美国进入华尔街去扩展它的影响，另一方面这个王岐山帮着高盛在中国发展他们的这个私利，这个实际上中国的权贵资本主义很大上是跟这个东西有关系的，包括对外发展，所以王岐山并不想关上中国大门，而这个谁呢，这个他也承认美国的领导地位，这是王岐山很现实的一点，但是在这一点上习近平就跟他完全不一样，习近平是很像一个土鳖出来的一个人。当然我也说呢，这不是评价习近平个人的，他有他自己的认为的担当，他用战略定力这个词来讲他有担当，但是我们也知道如果你在一个错误的方向上，你越僵化越固执，你给这个国家带来灾难越大。评价公众人物我们不是看私德，最主要是看他在公共的国家政治生活中他带来了什么。在这一点上呢，王岐山呢要比这个习近平呢至少在开放的这一点上，在国际社会中中国应该有什么位置这点上比习近平要清醒得多。嗯，那好，那我们接下来呢，我们这个话题呢应该说就是接着刚才我们说到的您也